如果你一受凉就咳嗽，小心是风寒入肺了。尤其是天天坐办公室吹冷气，又吃冷饮又吃西瓜的那些朋友，这种情况下呢，就很容易引起一个风寒犯肺，或者是寒饮袭肺。比如说，我们的喉咙总是发痒咳嗽，而且痰多很黏，咳出来的痰呢，多半是白色或者是青色的，这就是我们肺寒的一种很重要的表现。我们这时候呢，就需要散寒止咳、温化寒痰了。在这里呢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个温中复阳的甘草干姜汤。我们可以用干姜5克、甘草10克、水500毫升上下的样子煮开代茶饮。因为甘草呢本身是具有补脾益气、祛痰止咳的一个功效，而干姜呢可以温中散寒、温肺化饮，治疗寒饮咳嗽。你记住了吗？